本期视频配合 AI 主题，尝试采用 AI Clone Voice。如果听起来奇怪，还请多多见谅。玩游戏、做游戏、聊科技，今天我们来做游戏。Hello， 你好，大家好，我是钟毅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今天的主题是透过 AI 工具制作 ABC 英文学习的游戏。当你对于程式设计、游戏开发流程，甚至游戏引擎，像是 Unity 或 Construct 3有基本了解之后，你会发现开发游戏最困难的部分，往往不是写程式本身，而是如何产生各种所需素材。举例来说，角色图片、场景背景、道具图示、到音效、音乐、动画，这些素材不但需要设计能力，还要花非常多的时间创作。尤其是对于独立开发者来说，自己一个人要完成所有内容非常吃力。这也是为什么很多人做不出完整游戏的原因。这几年 AI 非常流行，越来越多人开始使用各种 AI 工具来帮助创意实现。利用 AI 工具，我们能够大幅提升素材产生的效率，不论是音乐、音效还是图片。这样不仅提升效率，还能激发更多灵感和想法，让创作过程更加顺畅。更重要的是 ，AI 也可以帮助我们产生需要的程式码，让游戏开发速度大幅度加快。以前需要花费大量时间撰写的程式码，现在用 AI 可能只需要1%的时间，你顶多只要稍微修改，就能直接使用这些程式。当然，游戏创作的第一步就是要有自己的发想。这次我想做一款适合3岁以下小孩玩的游戏，正好是我女儿的年纪。游戏的玩法是听英文发音，然后点选正确的动物图片。第二步是产生图片素材，我是用 Leonardo AI 来完成，这个工具收费大约是300每个月，平均每张图片约为 0.14元新台币。第三步，我利用 Eleven Labs 来产生游戏中所需的英文发音。第四步，透过 ChatGPT 产生所需要的程式语言是 JavaScript 函式，处理26张英文字母图卡的细排。每次都会有3张图卡，玩家必须从中挑选正确的图卡，让游戏更具挑战和乐趣。第五步，透过 Construct 3把所有素材和程式整合，完成游戏编写。虽然这部分交化时间，但比起过去的制作流程，已经节约9成的开发时间。总结来说，我这款游戏大约只用了2小时就完成了，效率大幅提升。利用 AI 工具，不仅能制作素材，也能大幅提升程式编写的效率。AI 工具让创意实现变得更简单、更有效率，降低了开发门槛。这是科技发展带来的巨大便利，也让更多独立开发者能完成作品，但仍然需要自己的想法和设计。AI 仅仅是帮助加快实现。以上是我实际使用 AI 制作游戏的完整过程，希望对你有帮助。最后说一下 ，AI 对我们这个世代的人来说，很多人觉得它充满威胁与挑战。但以我个人来看，如果你不学会使用 AI， 很快就会被时代淘汰。下一代孩子就是在 AI 时代出生，他们会把 AI 融入成长过程与人生经历中，就像呼吸，就像喝水一样自然。我的看法是，去学会如何使用 AI， 再来决定你是否要用，并且改变你的生活。毕竟，我们才是创作的主导者与最终产出者。希望大家能够早早开始使用 AI， 而不是排斥它，共同面对这个新时代的挑战与机会。好啦，以上就是本次影片的内容。如果你喜欢这部影片，还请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期待下次与您再见，拜拜。Vulture, dog, ant, penguin, iguana, tiger, quokka, fox, lion, rabbit, jellyfish, elephant, owl, kangaroo, giraffe, snake, whale, horse, monkey, X-ray fish, unicorn, yak, cat, bear, zebra,